咱继续来关心这台中发生非洲猪瘟疫情，前天应变所惊公布，虽然第一阶段无拖开的现象，不过这病毒究竟是对倒位来的？这台中市农业局疫情调查清查发现讲，这市猪场猪啊死去期间呢，生期的特约兽医师和姓王的这兽医组拢无去到现场，是这猪农打电话甲这个姓王的兽医组问的了后，就家己注射药啊，这兽医组感受违反相关的条例延误防疫，即马这市政府已经邀请台中检方进行调查了。非洲猪瘟前前应变所支持对外说明第一阶段疫情无进一步变化，不过源头到底安怎来？台中市农业局表示，经过了解，5七节市猪场猪只无正常死亡期间，包含生期的特约兽医师加姓黄的兽医组2人拢无到现场。根据我们有请猪农的这个亲生，我们来跟他约询哈，他是有讲到，就是说有生病的征兆，然后他有这个跟王姓兽医师有做联络。伊来无来啦，我无叫伊来啦。然后你有啥买叫伊来，用4十几只。还是我就知讲说伊来嘛，无法度，无法度可以处理啦，迄对我药。药做看来。这间市猪场业者指出，70猪只出现无正常死亡，有打电话向姓王的兽医组询问了后，两进前买药啊为猪只注射，不过无效果。市府指出，13姓王的兽医组通报动保处，这猪场无正常死亡，14动保处就带兽医去，不过无非洲猪瘟典型的症状，就无采样送验。20当日是动保处甲共一个兽医到现场解剖采样。市府农业局表示，是案发3日了后，结合到姓王的兽医组无兽医执照，不过技术透过电话建议，是不是违反动物传染病防治条例，已经请台中检方调查清楚。他必须受到畜牧法，还有兽医师法。那如果是这个流行性传染病的话，他必须受到所谓的动物传染病那个防治条例的一个约束。检方表示，目前用下设函进行干部分函，所以也无排除传讯相关人士来说明。台中市府表示，必然若果出现死猪啊，每一只采检也加严疫苗甲防疫的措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